Hello everyone, I'm Erica from Mountain Tree. Today I'm going to visit Tianchi Koi Farm in Foshan, Guangdong and talk to the owner about their story with koi and to see how they keep the koi. Let's go! There are 16 fish ponds, and the area reaches 1,100 square meters. It's not easy for two to take care of a 1,100 square meter koi farm. So what is Mr. Zhang's secret in koi farm design? 大家好，那这就是我们天池锦鲤场的老板张总。大家好。那张总，你能不能和我们分享一下你养鱼多年的一些干货技巧呢？可以的。养鱼呢，其实是一件非常简单的事情，但是真的要把它做得简单快乐呢，你首先要在硬件条件上给予足够的支持。像我们渔场在过滤的设计的时候呢，是采用了一个7字形的过滤，这样呢就是让过滤足够大，可以放足够多的滤材。This couple are from the north of China. How did they get involved with koi and came to Guangdong to take koi as their career? 觉得它很漂亮，然后就去做了一定的了解，后面有机会就做了锦鲤销售，然后但是当时销售的品质自己觉得不够美啊，不够好，所以后面就是开了自己的渔场，想把更好品相的锦鲤卖给更多的客户，这样的一个初衷是吧？对，因为大家对美的要求是比较高的。那养了这么多年的鱼，你有算过自己一共卖出去多少条鱼吗？几万条估计是有了。Because Miss Wu has high expectations for the quality of the koi, over the years she has sold more than 10 of thousands of koi. 那遇到过最焦虑的事情又是什么样子的呢？就是有一次我们发货去四川，人家那边突然就是发生了地震，那这个活体肯定是等不了时间嘛。当时客人他也很着急，他自己也尽了很大的努力去找人啊，中途拦截这2条鱼，然后拿到水族馆去打包，然后又给我发回来。过了半个月，又给客人再发了这2条鱼，客人收到这2条鱼后也是很满意，但是这个过程是非常焦虑、非常揪心的。Mr. Zhang is ready to show us his favorite recent adult koi. 这3条大正呢，是来自郭斌养鲤场的巨无霸系。其实这3条鱼里面，我是最喜欢这一条的。这条大正呢，你看它虽然是一个两段的红盘，但是你看它的末位非常精准的都是落在白位上的啊，对，好。对，这个就是末是一条大正的灵魂。那么末的灵魂呢，就是这块尖末，这块大的尖末非常的漂亮。那这一条呢，就是说非常有将来性的一条鱼。你看它的末是属于那种隐末，还在生长中。对。Miss Wu also couldn't wait to show us her favorite juvenile koi. 现在呢，吴姐呢就给我们介绍一下怎么挑选幼年的鱼苗呢？这个就是大2的超级怪兽血统的昭和。你是雌子养的话，那肯定是这一条。这条首先模样是个晚点4段。模样又漂亮，骨架又大，质地又好，而且这条应该有母鱼的潜力。你看它足骨又这么粗，将来呢一定是能够大型化的。这条也是不错的，这条就是玩的就是变化，玩的就是将来，就是说你会享受这个鱼一天一天变美的过程。Just as they have different preferences for koi, Miss Wu also shared with us a story about one of her customers and koi. 我有一个客人觉得这条鱼我买回去能不能传承给我的下一代，然后他说你一定要给我拍一张照片，然后把这个鱼的什么时候生的，它多大啦，然后给我，让我的子孙知道这条鱼是个什么样的情况。它是个这么养鱼的过程。Mr. Zhang and Miss Wu have no other employees and do everything by themselves in order to strictly control the quality of the koi.
那最后呢，我们也感谢吴姐能够和我们分享这么多她和锦鲤之间的故事。希望下次能有机会再与你们分享了。那好的，那我也希望吴姐你们能够培养出更多更美的鱼，然后我也希望下次我们能够尽快见面喽。行，下次我希望能拿出更漂亮的鱼来与你们分享啊。好的，好的，来，这里，好，拜拜。